这是一只可爱的松鼠，正在陷阱里叽叽喳喳的叫唤，下一秒就挨了一棒槌，成为了金泰木的食物。现在时间来到53天，还剩下3位选手。此时此刻，每一份蛋白质都是至关重要的宝藏，随时可能会成为左右比赛的关键。金泰木对他非常感谢。接着就是开膛破肚，紧急处理了松鼠。天空飘起了雪花，暴风雪开始席卷这片岛屿。面对如此美景，卡莉唤醒了童真的内心，躺在地上忍不住玩了起来。她幻想自己是蓝莓山上的天使，白雪是她美丽的外衣。玩耍以后，卡莉不得不面对现实，那就是冬季真正的来临了。接下来将面对寒冷天气的挑战，所以她要加固一下庇护所。首先做一个烤箱，她用脚踹出形状，然后找了几块烂木头，把干草塞入其中，再把木头捆绑起来。接着用混合干草的泥土把木头们封起来。虽然这个过程耗时又费力，但一旦成型，对小木屋的温暖会是巨大的帮助。卡莉把屋里的部分做好了，接下来要做一个烟囱。她把木头堆插入坑洞里，再用泥土把四周包围起来。卡莉曾经做过检查，她的创新思维能力非常强，奇思妙想总会浮现在脑海中。现在她又添加了一堵墙，可以试一下效果了。她从屋里点燃了火，然后又把烟囱也给点了。卡莉能听到泥土发出的嘶嘶声，事情正像她预想中那样发展。很快木头就烧得差不多了，形成了一个通道，浓烟正从烟囱口喷井而出。但烤箱有要散架的趋势，泥土还是太干了。卡莉有些郁闷，感觉这就是浪费时间，她要把这东西拆掉了。另一边，胡安躺在被窝里不想动弹，他没有任何食物，只想靠挨饿击败对手。但他现在饥饿难耐，所以想喝点水充充饥。外面雪下得越来越大，胡安接了一锅河水就急忙回家了。这种天气还是躺着睡觉最舒服。金泰木收集了一些松树枝，准备加固一下庇护所，但虚弱的身体导致平衡性变差。他在采集的过程中脚下一滑，直接从木头上摔了下来。好在下面是松软的树枝，他才避免了意外的发生。卡莉从庇护所钻了出来，他现在的食物只剩下这块黑乎乎的果皮了。他要放在口袋里一点点的吃，但仅仅吃浆果是不够的，想要赢得冠军还得补充蛋白质，所以他要去检查一下陷阱。卡莉全副武装的出发了。在这里，他们被允许猎杀的唯一大型猎物是熊，可惜2个月快要过去了，卡莉甚至都没有见到熊。现在下雪了，也许在地上可以看到熊的脚印。卡莉对此跃跃欲试。等来到第一个陷阱处，他看到陷阱已经被雪掩埋了，这可不是好消息。他要继续查看别的陷阱。在雪里行走非常消耗体力，但比起身体，精神上的打击更大。卡莉检查了几个陷阱都没有收获，一场雪把他的圈套陷阱全给毁了。夜晚，他有些垂头丧气，但自我鼓舞了一番，希望明天会有好的收获。时间来到56天，胡安依然躺在睡袋里，外面大雪下个不停，寒冷和潮湿不断的袭来。胡安一点都不想出门，但他必须出去打点水了。今天的码头已经完全冻结了，胡安勉强接了一些水，金泰木的营地也没能幸免。大雪同样席卷了这里，不过他喜欢这种天气。曾经他在部队的时候接受过在严寒天气下作战的训练，现在开始才进入了他的主场。有人欢喜有人愁，胡安对现在的天气已经束手无策了。他放弃了寻找食物，几乎整天都待在庇护所里。随着风雪越来越大，金泰木也只能躲在被窝里。他能清晰地听到海滩上狂风呼啸的声音。卡莉则冒着风雪出去收集木柴，这根木头有点长，卡莉准备折断以后放进屋里，结果用力过猛，他直接摔倒在地。今天就到此为止，他需要休息一下。时间来到58天，外面依然在下雪。金泰木又冷又饿，他正在煮苔藓，以此作为食物。另一边，胡安努力地喝着清水，饿了他就喝水，渴了他也喝水。他不需要生火，除非是做饭，但他现在连饭都不需要做了。第二天，他继续来喝水，铁盒上残留的水都已经结冰了。胡安凿开冰层，测量它的厚度，感觉再厚一些就能在冰上行走了。他想做一个冰凿，虽然他现在处于进食阶段，但如果有机会，他还是想打猎和钓鱼。他已经进食了9天时间，不过精神状态依然很好。现在他已经准备好了木杆，前端则要插入一把斧头，再用一颗钉子固定，冰凿就正式诞生了。卡莉出去寻找生火材料，他在一棵树上发现了沥青，这是很好的火绒。就在这时，他听到树丛中传来动静，一只松鼠正在横倒的树下活动。看到机会，卡莉果断的射箭，他做到了一击毙命。现在终于有肉吃了。很快松鼠就被他烤了，那味道让他非常陶醉，仿佛进入了天堂一般。一只小松鼠虽然没有多少肉，但对饥饿的卡莉来说，这就是人间美味，而且可能是通往冠军的钥匙。时间来到60天，胡安在庇护所里修剪脚趾甲，很难理解他的想法，不去寻找食物，只想靠被动的等待胜利。真的会等来侥幸的时刻吗？现在他又把体力用在加固庇护所上，他把雪堆在房子四周，增加保暖性，又从内部添加树枝，等房子变得温暖，他以后就不用生火了，这样就能节省体力。这就是胡安的策略。他要挑战一下人类在进食情况下能够坚持多久。
金泰木的门牙缺了一点，影响了他帅气的外表，这是由于错误的方式咀嚼骨头造成的。现在外面雪停了，金泰木要出去检查陷阱，他要努力的获取食物。他的库存里只剩下一只松鸡了。行走了一段时间，他就有点喘不上气了。休息了一会，他又继续寻找猎物。他模仿松鼠的叫声，但并没有引来同类。看来今天又没有收获，而且他的身体非常疲惫。事到如今，该享受最后的一只松鸡了。他从吊绳上取下松鸡，回家制作了料理。松鸡的味道相当巴适。金泰木狠狠地饱餐了一顿，给虚弱的身体注入了新的能量。至此，三人都没有任何食物了。真正的决赛已经来了，就看谁能坚持到最后。